民族西河传统歌谣音乐小沙龙邀请到当地素人歌手演唱部落古调，人气爆棚，瞬间被美景及歌声给解放了。这场别出心裁的音乐会在玉里镇部落皇后艺术咖啡馆首度让部落年轻歌手登场，在自己的土地上唱自己的歌。原本以为素人登台可能会很冷场，没想到引发热烈回响。哎呀，引台哟，引台呀！哎呀，那乌啊咿呀，啊引台呀，吼咿呀，乌啊咿呀，吼啊咿呀，引台哟，引台呀。响亮的歌声就在咖啡厅里徘徊，也让现场的听众听得如痴如醉。这是一场别出心裁的音乐会，在玉里镇的部落皇后艺术咖啡馆。这一次首度让部落年轻歌手登场，在自己的土地上唱自己的歌。原本以为素人登场可能会冷场，不料竟然引发了热烈回响。我们有自己在地的歌手在这边演唱，我觉得非常非常的开心，希望未来我们会有更多更多的孩子会来一起来做传唱。麻耀跟阿亚又两位在地的年轻人热爱唱自己的歌，这一次穿着自己的阿美族服站在自己的土地唱分享自己的歌，内心非常感动，也很感恩有这样的机会。大家来这边都知道今天我们要分享的歌曲跟母语文化有关，跟我们的阿美族文化。尤其是说音乐小沙龙曾经邀请金曲奖歌手像是苏命、伊利搞路、桑美娟、阿洛等等来演唱，这次第一次让部落年轻歌手来登场并且唱自己的歌。古调里除了展现阿美族的鱼文化，跟随着老智慧学习如何尊重大自然。记者高双双玉振采访报道。